台湾陷入 GDP 保卫战，尽管美股大涨，二十九号台股依旧不领情，开高走低，大跌将近百点，收在8571.08点，失守8600点。30号主计总处将公布第三季 GDP， 恐怕负成长。瑞银也下修全年预测值，对半砍只剩1.2%。因为主计处即将公布最新一季的 GDP 的成长情况，那外界可能会认为是不是会负的情况了，负成长的情况，所以今天盘中一度大跌。出口重心手机相关概念股宏达电、晨鸿、华硕等一片惨绿，玻璃、水泥、生技、医疗也都成为受害的弱势族群。不过好消息是，美国联准会利率暂时按兵不动，金管会主委曾铭中认为有助于减缓资金紧缩的压力。我相信短期间的不确定因素是消除，但是到了12月底左右又会形成一个不确定因素，但是这没办法，这个是Fed它的货币政策的问题啊，没有问题。为了抢救景气，行政院最快30号释出消费刺激方案，包括二居升级、旅游住宿，还有节能家电补贴。至于餐饮业，打算自己业绩自己救。每年都会成长，那因为我们外市人口越来越多嘛，哈，那再来就是到餐厅吃，说不定比到菜市场买菜自己来烧还便宜。GDP 陷入苦战，政府咬牙苦撑，就盼新政策牛肉能成为苦闷经济的出口。东森财经讯综合报道。